侨生先修部是原本的侨大先修班，那在1955年开始建立，在2006年跟台湾师范大学合并，现在是台湾师范大学的侨生先修部。那将近60年以来，担负的教育责任都是帮助全世界的华人子弟，如果有需要到台湾读书，可以经由侨大先修班或者侨生先修部，那一段适应期跟衔接教育到台湾各大学去升学读书。这一次2015年，那么香港同学可以有机会直接申请侨生先修部。那么需要的资格在学历上面是，不管是旧制中学还是现在的新制中学，只要最后的2年成绩单跟他的毕业证书或修业证明书就可以报名。侨大念的是在科目上面，我们分成3个类组。这个类组是跟台湾国内的考大学的类组是相合的。第一类组是将来大学要就读文法、商科、艺术、教育类科等等。第二类组是未来到大学去念工科、理科、光电这些学科。第3类组是未来到大学去念医学、农业、生物技术、体育、心理这一类这样的学科。那么我们在学校里面根据这样的分类，让同学选择他的兴趣，分组分班来读书。每一组的课程有共同课程，有分组课程。如果以香港的程度来说，我们上课的内容比较接近香港本地的中5、中6这样的上课内容。例如国文课，其实跟我们这里的中文课的很像，一样是古文的文章加一些现代白话文的文章。例如数学课就是我们在香港的中5、中6的程度。如果是将来要念医科的，要念这个工程类科的2类组跟3类组，那么他们的数学比较像香港的 A-Math。如果是念文科将来是在侨大念1类组的，它就是普通数学。在生活上有一段缓冲的时间，在可以适应台湾的生活，不会像一下子就投入到各大学里面直接就读，那么4周围都是台湾人，可能怕会不适应。侨大会有一段可以有适应的时间。另外在功课上面，如果有一些基础不足，我们学校可以帮助同学加强他的基本学科，未来到大学可以更容易的衔接到大学的教育内容。那目前在侨大的同学，以现在来说，正在存在的地区是有22个地区，全世界22个地区跟国家，所以同学在侨大生活，他可以认识来自全世界的人，不仅是互相交流各自的生活风俗文化习惯，也可以等于是交到全世界的朋友。那这样的话呢，未来不管是就学、就业、个人的事业拓展，在国际人脉上面应该会有很大的帮助。我们侨大的学生仍然必须依照台湾的海外联招会，根据它的规则，我们参加海外联招会的分发。所以在香港可以直接申请联合分发跟个人申请，在侨大一样是申请联合分发跟个人申请。那机会甚至于在使用大学的名额上面，我们可能还有更多的方便，因为毕竟我们在台湾国内在使用名额上可能有更多的方便。侨大的个人申请我们是跟着每一年度的海外联招会的个人申请，所以香港的同学在香港会碰到一次个人申请，但是来到侨大也会有个人申请，只是在侨大的个人申请变成是下一年度，每一年的11、12月份，我们会接受同学的报名参加个人申请。学校里面有专门的辅导老师帮助同学
准备个人申请的审查资料，或者是帮助同学考虑怎样去请什么样的老师来写推荐信。对，那我们以去年的个人申请的结果，上一年度的个人申请结果，今年3月刚刚公告录取的，我们有110位的同学录取了个人申请。另外，师范大学，我们师范大学本身各个系对于自己侨生先修部的同学参加个人申请的话，如果是申请师范大学的科系，我们也会另外有一些考虑，是不是要能够让同学有比较方便的机会能够录取。我们分上下2个学期，每一个学期都有1次期中考试，1次期末考试，最后有一个毕业考试。那么我们的大学分发的分数就是这5次考试的平均分数。那么成绩越好，名次越前面，他选择大学的机会就越多。当然，成绩比较平常一点，需要再努力的，他选择大学的机会就少一点。但是每一位同学都可以填70个志愿。侨大是全校住校，那么我们分成男生宿舍、女生宿舍。另外呢，3餐饭都是在学校里面用餐，所以我们的学费里面就包括了宿舍费跟餐费。那周一到周五的3餐都在学校用餐，周六周日可以出去玩，甚至于星期5的晚上就已经可以外宿，到外面去到朋友家、亲戚家去过夜，到星期天的晚上要回学校。在学校里面，学生可以自己组织各种的社团，运动型的、文艺型的、学术型的社团都可以。那学校会举办很多的活动，我们有校庆的园游会，我们有学校的运动会，有耶诞的 party， 另外呢还有各种各样台湾国内的参访活动，例如去参访各大学，例如去参访一些这个观光景点。好，升大学的优势，首先学校里面会有一整套的这个非常完整的辅导方法，告诉学生怎样考虑他的大学志愿，怎样发掘自己的未来的读书兴趣。另外在课业辅导上，除了一般上课之外，我们有免费的夜间课业辅导，它可以来加强他的功课的水平。在生活辅导上面，我们除了一般的这个宿舍生活，我们还希望有需要的话，我们提供这个奖助学金，提供这个校内的攻读机会，同学可以稍微有一些这个自力更生的这种机会，然后可以减轻一点点家庭的负担。那我们有导师制度，每一个班有一个导师，他要负责每一位同学的出缺席状况，要督促同学要努力的读书了。但是呢，我们也希望同学要多参加学校的各种课外活动，那平衡读书实习的这种紧张情绪。我们各类组的费用不太一样，因为可能会牵涉到有一些实验器材，可能会牵涉到有一些课程的设计，所以各类组的费用不太相同，但是它的差别不大，相差不到台币3000块。我们目前平均来算，全年的费用用美金来说是2800元美金到3000美金之间，一整年。关于转组，同学们可以依照自己的兴趣选择自己想要就读的类组。转组的方法有2种，一种是到侨大报到的那一天，领取缴费单的时候，就直接说明我要就读哪一类组，这样就直接转组了。我们会把它编到那一个组的某一班。
第二个方式是等到开学以后，大约在10天之内才决定，根据学校的宣布，会在第10天一定要办好转组的申请，那么那个时候才转到新的组去上课。我们欢迎同学们到台湾师范大学侨生先修部来，这里希望让大家有一个适应台湾的机会，有一个实现大学理想的机会，有一个让大家有国际人脉，有这个未来事业发展的良好基础的一个根基一个出发点。我们非常的欢迎大家。今年的5月4号开始到5月20号，欢迎同学到海华服务基金来申请免试申请侨生先修部。谢谢大家。